们的独家报道，今年3月份，日本九州新干线开通的时候，曾经特别架设了摄影机来记录民众沿途挥手的景象，剪成了180秒的短片。而这样的做法也给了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蔡英文灵感。1月6号，他要在台一线走透透，也特别打造了一部街景车，上面有5只摄影机，360度全记录。今天上路试车，引发了不少民众好奇。 日本九州新干线通车，沿途日本民众以各种方式挥手庆祝。新干线上的摄影机记录下这一刻。现在这种记录手法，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蔡英文台一线走透透行程也端出街景车全记录。 贴上台一线标示，车顶上4台摄影机，东西南北全都录。侧门窗户开个小洞，再加码1台拍角度，仿照苦果街景车打造，车内荧幕显现沿途景象。一上路，民众忍不住好奇观望。街景车啊，我知道啊。你知道它用来干嘛吗？ 不知道还不错 ，It's a bit interesting. I've never seen something like that before. 推出选战新利器，民进党透露花7天打造，车子友情赞助，改装经费10万上下。6号蔡英文从鹅銮鼻出发，台一线一路向北，这台街景车就在小英发事前就归来就归去。你的笑容，一不小心，所有来参与的人，你就会是我们下一部 CF 里面的主角。 总统选战打得火热，行脚行程推出街景车，拍别人也被拍，话题十足。TVBS新闻王富华、史金芬台北报道。